来了！哦，大的！旭日东升啊！咱们提前找个位置，据说上午的鱼口好啊。大家好，春意盎然，旭日东升啊！大早晨我又出来钓鱼了，因为经济还没有钓到啊，现在是非常时期呢，不能往外走啊，所以在附近找了条小河，大家来看一下环境啊。小河的对面那边也来钓鱼的了。这河呢不宽，也就30-40米宽吧。但是呢，有水就有鱼。在草的旁边呢，也看到了有鱼在跳。所以呢，今天咱们选择的位置是钓草的前面啊。今天第一次到这来，也不知道怎么样。咱们这个用这个简单的单开，好，然后呢，我们拿出一部分来，这一部分是拉饵，剩下的这些呢，加上我做的9米，打在一起啊，搓到鱼钩上，这样泡的比较精准，而且声音小，不惊鱼。我们贴着前方的这个草边，今天我们用的是4米半的休闲竿，搭配的是1.5的主线，0.4的子线，1.2克的赤铅的浮漂。刚才呢我们调好了浮漂啊，是调的是4目，用商品饵料来钓呢，调4目，钓3目左右，这样是属于微零的状态。这样呢鱼口会更明显一些。哎，中了！今天的第一尾鱼总是以不太大的个体来见我，然后就是金鸡了，哈哈哈！下户小鸭，我抽，来了！哦，大的，难道是鲤鱼？好歹是我的金鸡吧，这儿有草。这是第2条。哦，我0.4的线还不敢，我往右边带，右边草少。这一激动就迷失了方向。往这边来，这4米半的小竿。过来，还没露影呢。哦，鲤鱼，是一条鲤鱼，还好像是毛着的，还看看是毛着的还是正口？正口，一个钩子在鳍上，一个钩子在，哟，差点跑了你！这是个公的，嗨，公的是来打酱油的，有1斤多，1斤多。哦，公的，先下货。金鸡没有钓到，但是1斤以上的鲤鱼钓到了，继续努力，看看能不能来条金鸡啊！中了，对，它也会往草里钻。金黄明亮，金黄锃亮，漂亮。钓友空军收竿回家。中了，嘿，哎。看这条，都那么大的鱼，哎，中了！
今天的风啊太大了，把我的头型都吹乱了。你看，风小的时候呢，水草里面、水草边上都有鱼活动的身影啊。现在鱼也不动了，也不吃饵了，应该是风太大。今天3到4级的风，阵风6到7级。风比较大的时候，鱼也比较害怕，不吃饵，可能是躲到深水了啊。那这样咱们就今天就不钓了。来看一下咱们今天的收获。今天的渔获哈，咱们就放生了。走走走，里头去，还不知道往哪走呢。看他咋走。大点，哦，哎呀，我的妈呀！这是要起飞吧？经济也没有钓到，不过这个经理啊，超额完成任务。好，今天就到这儿了，谢谢大家观看，咱们下次再见。